山的最顶端，据说是中国最大的这个海港。你看前面有一个，别让他回头遮你一下。我去，这个风！中国回来喽！好的，我们是来到了老张家的小区，但是刚才给老张打电话，他告诉我他居然还要先洗个头才能下楼。那么现在呢是北京时间5月2号下午的1点04分，其实刚起床没有太久，所以说我们等一下老张吧。我去，洗个头半个小时吗？没有啊，10分钟，就花了10分钟。好吧，我们人是终于聚齐了，所以说我们现在出发去阳山。出发之前呢，还是先吃一下中午饭吧，因为现在已经是下午的时间了。Ask you what you're thinking about. Ask you what you're dreaming about. Say your life is full of doubts. You don't know what you're talking about. You tell me what's on your mind, but how can you be so blind? I am the one who's hurting, but I'm just a burden. 好了，我们终于到了。好的，我们现在是到了阳山深水港观光游览区。前面呢，我估计有一个非常非常长的一段楼梯需要爬。哇，这几天休息一直都没休息怎么好，说不定是个挑战。In the club getting faded, I wanna leave with you. This bar's overrated. I know you want some too. 我身后呢，就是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的大海，应该是什么东海是吗？对吧？好吧，我们身后可能就是东海。哇，现在山上的风特别大。1号观景台。好的，我们估计呢是已经大概爬了一半的路程了，还有另外一半的路程呢需要走。这山呢不是特别的高，但是呢走的路比较长。我估计好了，我们看这里有个路标。年轻。飞来石，飞来石。我去，大家看，这么大的一块石头架在这个地方，而且现在还起了这么大的风，居然没有被吹下去。哇，上面的风实在是太大了，但是现在看到这种风景实在是太爽了，跟大家说。哇，后边呢好像就是，据说是中国最大的这个海港。太好看了。来到了这个山的最顶端，这边有一个石头，上面刻了一些字，叫阳山深水港。大洋小洋。所以说呢，这就是我今天来的地方。哇，我个人呢是特别喜欢这种不太有人来的地方的，也就是一些比较相对来说人少、比较荒郊野岭的一些地方。什么感觉？感觉身体已经不是我自己了。什么感觉？风啊就要来临了，我们肯定回家睡觉了。Ask you what you're thinking about. Ask you what you're dreaming about. Say your life is full of doubts. You don't know what you're talking about. You tell me what's on your mind.
呼叫贝尔，呼叫贝尔，这里有一只大蜈蚣。哇，这巨大，拉近点。哇，这么大的蜈蚣！我们看前面有一个。别让它回头蛰你一下。啊，不会不会。它不会跳的吧？不会啊，不会不会。不会。我们看前面有只蜈蚣，掐头去尾就可以吃蛋白质牛肉。哎，所以说呢，我就是特别喜欢来这种没有什么人的地方。我觉得呢，有时候感受一下大自然的这种鬼斧神工，才能感受到自己生活中平时自己已经迷失了的一些东西，才能更好的重新找到，才能更好的重新找到自己的方向，然后鼓励自己更好的去生活。所以说，这次回国也算是给自己放松放松吧，因为在接下来回到加拿大以后呢，可能会连续忙很长很长的时间。中国回来喽！好了，太阳已经完全下山，看不见了。所以说，太阳下山了，我们也该下山了。我们赶紧走，现在山上的风越来越大，越来越大了，好像有点要下雨的这个征兆，而吹得我头发有些晕。哎，赶紧走吧！我去，这个风，哇，这实在太大了！我去，出口居然在这儿。前面这个呢，就是我的车。后面刚才大家看到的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当时的景区的山。也就是说，其实不买门票完全可以溜进来。我相信肯定有人会溜进来。天哪！没事吧？停这没事吧？没事啊。因为我看那边有个口，没事吧？没事啊。啊。刚才停路边这个司机呢，特别倒霉，他大概只停了大概1分多钟的时间。然后虽然说呢，确实是在路边这个没有划线的区域停车了，但是他打了双闪，应该是准备在卸货，但是人不在车里，这停了1分多钟就被交警贴了一张罚单，哎。好的，开了1个多小时的车以后呢，我们是又回到了上海了。然后现在是到了一个叫奶昔郎的这么一个餐厅里边，今天我们吃小龙虾。所以说现在呢是还没有上菜的，但是3、2、1。所以说呢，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晚餐。哎。废话不多说，实在是饿了，赶紧我们先吃饭。好了，我们是吃完饭了，现在呢已经是晚上10点40多了，等于又是在这个上海以及上海周边的城市呢玩了一天。哎，能够放松的日子呢，自然是非常的好的。但是呢，马上回家就要给大家把应该是前几天的视频全都剪出来，所以说今天晚上肯定是要熬夜了。明天呢，会带给大家去参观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当然了，也还是在上海。明天呢，应该是会是我在上海待的最后一天了，所以说，明天我们再见吧。We passed the end, so we chased for